最近大陆春晚把金庸小说的经典角色全都请到节目上来，包括《神雕侠侣》的小龙女李若彤，以及《天龙八部》的虚竹樊少皇，另外还有《笑傲江湖》的令狐冲、吕颂贤，宛如时光交错，画面相当有趣。一身白素衣脂粉略施，45岁的李若彤重拾姑姑妆，时隔24年再扮小龙女，勾起不少人的童年回忆。当年的李若彤拍1995年的《神雕侠侣》只有21岁，至于饰演李莫愁的雪梨，戏中心狠手辣，同样在春晚中亮相，英气逼人，完全没老。至于52岁的吕颂贤，曾在《笑傲江湖》演令狐冲，也散发熟男魅力。1996年版的《笑傲江湖》，他饰演的令狐冲，英气十足，风靡万千少女。另外还有1997年《天龙八部》中饰演虚竹的樊少皇，光头袈裟造型，火速勾起粉丝记忆。另外，《天龙八部》去年12月已经展开第6度重拍，杨佑宁饰演乔峰，《延禧攻略》的尔晴苏青饰演阿朱，《如懿传》的梅萍和洪珊饰演阿紫。还传出摔马意外，几位金庸笔下的经典人物，明明是不同故事的主角，却穿越时空，都在春晚舞台亮相。尤其岁月都没在他们脸上留下痕迹，也让粉丝重温童年记忆。